多家银行被罚2.24亿元，中信银行、中国农业银行、中国建设银行等银行受罚。其中，中信银行因涉及56项违法违规事实，被罚没合计22,475.18万元。中国农业银行被没收违法所得，并处罚款合计2,710.9738万元。中国建设银行被没收违法所得，并处罚款合计3,791.879382万元。此外，中国银行被罚款3,664.2万元，涉12项违法行为，包括违反账户管理规定、违反清算管理规定、违反商户管理规定等。一些高管也因其中的违规行为受到相应处罚。来源：中国新闻网、南方都市报、国家金融监督管理总局网站、中国人民银行。